时间想去你身边，到达之后猛然发现是个未知的地妞，你就真的忍心离开你的小钱哥哥？你怎么知道？哼，我跟你几乎具备相同的功能。傻妞，只要我芭蕉扇在手，他们就没那么轻易打败我。浪流不败，你就可以一直跟着，守在你的小钱哥哥边上。你可要想清楚啊，傻妞，别听他的。哼，陆小青，有种你别靠女人，咱们单挑。老牛，我最烦人说我靠女人吃饭了，我今儿我打死你！哎，小青哥哥，啊，孙悟空。哦哦哦哟！臭牛，俺老孙又回来了啊！喂，动没动？动没动啊？谁动一动我就摁了。你摁什么呀？啊！扫描牛魔王大脑信息。他在地核里放了十吨炸药。啊！十吨炸药啊，是十吨炸药。十吨炸药虽然炸不死地球，但我想把地球炸个大病一场，让它寿命缩短，应该没问题吧？会造成火山爆发、海啸和地震，恐怕要比十颗原子弹的危害还大呢。真这么严重？真的。我呸！谁信呀、啊？地核温度高达5000多度，你放得进去吗你？不信你问黄梅去，他那个人乳袋虽然没法制冷，但是可以保持恒温。你说吧，你想提什么条件？现在开始求我了吧？啊，我没什么别的要求，我就想提取那么一点桑姆液，做几颗不老丸，我还是造福人类呢。我，臭牛，你说这句话你真不要脸！臭猴子，你再说一遍。哦，再说一句，臭牛，你听好了，你真不要脸！啊，气死我了！猴哥，把我打死他！小青哥哥。
少牛。滚！哦，来了！呀！我们能让10万吨炸药爆炸呀！好，为了拯救地球，为了拯救人类，傻妞义无反顾。对，义无反顾。进。
这里有65摄氏度，你受得了吗？没问题。我们刚才耽误了半分钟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拆除炸药的时间又少了半分钟。我们快点吧。等一下。
这我得做双鞋。快起来！臭牛，看说怎样终止引爆程序。臭猴子，只有你能在炸弹爆炸之前到达地心，可惜你不懂怎么拆除引爆装置。哎，我会遁地，我跟你一块去。好，先把老牛给发回去啊！清除牛魔王关于现代社会的一切记忆。睁眼呐！就扒皮做鞋不就行了？臭老牛，还不快回家！孙悟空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记忆真被删除了。哦，黄眉大王，你怎么？这鼻子怎么小了？耳朵呢？胡子怎么毛怎么都没了？别瞎，就没看见我老人家呀？老朱，怎么回事啊？肚子还在，鼻子呢？别装孙子，头怎么这样了？那怎么跟放牛的似的呀？边儿，谁呀？你们是？你们是谁呀？他们是谁呀？小妞，别摸！他们谁呀？啊？你谁呀？哎，哎。我的，还挺壮实，跟田鸡似的。哎呦，哎呦，别去死我了！我可算出来了，我。哎呦，哎呦，喝憋屈，喝！哎呦，我整天，我跟看戏似的，可是我这动弹不了啊！就他妈走！哎呀，别！哎呀！哎呀，居然还活着你！别这样！我是罪，我有错！别这样！我以后再也不会被别人利用了，我。呸！见到你们真高兴。你们别忘了，你们都是人才，都是人才呀，不能浪费了。人才不能浪费。哎，走，跟我回去开公司。哎，我们一会儿挣大钱，打遍天下。孙子，你就等着蹲监狱吧你。你是谁啊？时空穿梭，送牛魔王回到最初来到现代社会之前的时空。人才呀！虎哥，啊，你跟黄梅赶紧去吧。哎，走，地核距离这里有多远呢？2800公里左右吧。2800公里。你搬老孙看看距离引爆程序还有多长时间啊？还剩6分钟。哦，六分钟。嘿，俺老孙跟踪云再快，10分钟以后还才能到那儿啊，遁地也来不及啊。那嘿，你
就是。本以为遵循历史的轨迹，我们可以在2060年相见。虽然那时你是70岁的老人，但我也要永远为你服务。啊？什么呀？哎，傻妞，这炸弹怎么拆啊？咱们下步该怎么办呀？这个炸弹是2060年人类高度智慧的产品，再加上牛魔王超标的贪婪指数。根本无法拆卸，只有一个办法可以解决。什么呀？小倩哥哥，再说一次开机密码给我听吧。我在你的眼神中已经接收到了，谢谢你。小千哥哥，傻妞不能再保护你了，现在你必须依靠自己的意志和力量走出去。你一定要记住，你必须活着，为了我，你一定要活着。我走了，小千哥哥，再见。傻妞，傻妞，小千哥哥，为了地球，
为了人类，傻妞我义无反顾。你一定要记住，你必须活着。为了我，你一定要活着。我走了，小千哥哥，再见。小千哥哥，你一定要活下来。为了傻妞，你一定要活着。狼儿，狼儿，我要随师傅取经去了，还回来吗？我们毕竟相隔了一千年，这段穿越时空的恋情恐怕真的无法有结局了。你到这里来就是为了要给我留下一段这样的回忆吗？对不起，兰儿，我师父说的对，人生充满了苦楚，生老病死，求不得，爱别离，每个人都要经历这些，所以我必须回去保护师父，取得真经，帮助世人求得解脱。可是你答应过要带我登上鹊桥的。兰儿，恐怕这次我要食言了。来的路上，我写了一首诗送给你。老朱的心意
全在这首诗里了。我拜唐僧入佛门，不爱娇娥误红尘。春风何能空拂柳，南海幽兰静瓶中。周哥，周哥，周哥，周哥。放手！我不放！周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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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周哥，你别走！周哥，阿弥陀佛，施主，贫僧要随师父取经去了。拜唐僧入佛门，不爱娇娥误红尘。春风何能空拂柳，南海幽兰静瓶中。老孙听说有部电影叫《八十天》哦，环游地球。嘿嘿，师傅正好不在，俺老孙也去试试。走喽！
没让你失望吧？当然没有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曾经有过你这么一位好兄弟。听你这意思，我是非走不可了。侯慧跟舒哥都已经走了，我们不能破坏时空的秩序。我懂，我的作用不在现在，而是在过去，在小雷音寺。但是我会想你的。我还能再回来吗？你不用说了，我懂。不是的，华梅，我真的希望有一天小千，我走了，回山区继续当我的老师去了。相比之下，那里的孩子们更需要我。我不是为了逃避什么，而是去承担一份义务。能为我国的教育事业贡献一份微薄力量，我感到非常自豪。没有向你告别，因为我似乎很难说清楚自己心里的感觉。我们都先各自冷静地好好想想，努力将自己的生活过得更加充实，期待着再次见面。傻妞是个好姑娘，和她分别我们心里都非常难过，但我相信她一定会回来的，因为他离不开我们，我们同样也离不开他。楚楚，小千，祝贺你获得了国际广告的大奖。喂